倍儿美，倍儿鲜，倍儿高兴。今儿这顿让二大爷吃的非常高兴的饭，出自于一个天津塘沽的海鲜老馆子。主营呢就是各种当地海鲜，而且这海鲜啊还都是用小船打捞上来的，俗称小船海鲜。那懂行的朋友一听就知道是怎么回事，在这儿我就不做过多介绍了啊。来吃饭呢，大多数也都是天津本地的大哥大姐。先来上一份鱼夹一锅鲜，里面除了大虾八带之外，还有各种海杂鱼。而且他们家这无论炖什么鱼啊，都是一锅一锅的给你单独炖，不像那种提前熬出一大锅汁儿，炖鱼的时候往里㧟上一勺就行。那什么鱼炖出来它都一个味儿。像这种每份都去用心做的鱼，炖出来真的有一种家的味道。而且这一份里面除了大虾、鲍鱼、八带，还有5种海杂鱼，什么塔马鱼、皮儿鱼、海乖子等等。这么一份啊，一共才139，吃起来酱香味也足啊，但是又没盖住那海杂鱼本身的鲜味。如果说您一点酱香口都不想吃，就想吃点那海鲜食材的本味，那就来上一份这气锅海鲜全家福。光是那本地螃蟹就放了3只，而且您别看现在不是吃螃蟹非常合适的季节啊，但是您看那螃蟹里面的肉和环也都够瓷实。然后今天既然来天津吃饭嘛，那天津本地的老菜咱们每次来天津也是保留曲目。今儿在他们家正好就一勺烩了，也不用再跑第2个地儿了。先来上一份烧三丝，里面鸡丝、海参丝、笋丝给的量也大，而且那味道确实也是够用。尤其是这道老味丸子肉，那真是属于让你看着就倍儿有食欲的那种。随便拎起来一片五花肉，那都是到嘴里就化。和这叽里咕噜瓷实又圆润的肉丸子都是同样的下饭。但是今天这菜再下饭，那米饭也是不能吃了，因为得留着点肚子，来上一屉他们家这海鲜蒸饺，一共有个10来种馅儿。但是甭管什么馅儿啊，都是窗口里这几位慈祥的大姐给你现点现包现蒸的。吃的时候稍微注意点，别跟我似的哩哩啦啦的把那汁儿全给浪费了。而且不光汁儿多，里面的馅儿也足。我们这是点了一屉鲜八带肉蒸饺和大虾仁鲜肉蒸饺。说实话，就算是我和二大爷这种饭量的，那这蒸饺来上半屉，我觉得都容易吃饱了。尤其是那鲜八带肉蒸饺啊，二大爷吃起来真是爱不释手。接着再来上一份海鲜疙瘩汤66份，我们点这是小份啊，里面海鲜给的量可就不少了。二大爷这也是专捞干的，这呼噜呼噜的连干了2碗。而且我非常负责任的说啊，如果你来他们家一人吃饭的话，就来上一小份这海鲜疙瘩汤和一屉那鲜八带肉蒸饺，真的就会让你觉得不虚此行。我准备下回不带二大爷来的话，就这么干，这顿饭吃的够意思。